张作霖跟老长头正要吃晚饭，就听见门口人喊马嘶，我这是收集庄子吗？就是能他妈治好吗？瞎猫碰死耗子吧，这事儿找谁去？让他给试试，他能给治好了，咱哥们能亏待他吗？治不好就废了他。对，打门，断，门，屋里有人没？断。老长头赶紧放下饭碗，把门开开了，往外一看呢，就迈不动步了。张作霖回头一瞅，门外头站着5、6个大汉，5、6匹马。再看这几个人穿衣打扮与众不同，戴什么帽子的都有，穿什么的衣服的都有，有的穿着大皮靴，有的穿着胶皮水袜子，还有的穿着圆口的布鞋，不过收拾的都挺利索。为首这人好像半截的黑塔相似，比张作霖能高着2头半，这脑袋比常人要大着3号，4棱子脑袋，方下子多少有点挖口脸，2道浓眉，一对大蛤蟆眼，岁数不大，但是留着连鬓络腮的胡子茬。再看外衣敞着，腰带子上斜插着2只德国造大镜面，左腿上插着手叉子。明白了，土匪。那年头胡子土匪到处乱窜，到处横行，老百姓也司空见惯了。老长头也没少见过胡子，但是他今儿个怎么这么害怕呀？他一看为首这黑的个非是旁人，正是辽西巨匪杜立三的部下，此人姓汤，叫汤二虎，本名叫汤玉林。他是巨匪头子杜立三手下8大炮手的头一个。这汤玉林性如烈火，杀人不眨眼呐。要提起他来，本地没有不知道的，连官府脑瓜仁都疼。说上哪儿去就砸窑，说到哪儿做买卖，兔兔你就是个钉啊！那官府的人是望风而逃啊！今儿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位杀人的祖宗带着几个弟兄到他们这收集庄子来了。哎，我的娘啊！老长头一想，这是飞来横祸呀！这帮人才不讲理呢，有时候笑着就把人给鼓捣死了。但是也没办法了，老头迟愣了片刻，赶紧躬身施礼：“哎呦，各位好汉，有事儿。”唐二虎迈步就进了屋了，抬起一条腿来，蹬着板凳，那只手叉着腰。我说谁是兽医？谁是？有他就是。说实话，把张作霖叫过来了。唐二虎把嘴一撇，牙一撕，满脸的瞧不起。嘿，我你是兽医啊？你们真能骗人呢！弄个小毛孩子充兽医，你会什么？哎，张作霖就不爱听，心说这人说话真不讲理呀！也难怪胡子他能讲理吗？惹不起。张作霖规规矩矩点头一笑，嘿，反正我学过这个，能治好治不好我也不敢说。那你他妈就别干这一行！我这马有病了，你给我治治。我告诉你，给我治好了，
爷爷要高了兴，你小子发了财了。话又说回来了，要治不好，今天我就把你抠了。抠了是土匪的黑话，就是把你整死，拿枪把你毙了。老长头一听，那哪行，谁惹得起？我说好汉，他也年轻，虽然学过兽医，技术不成啊。您能不能高升一步？您到那十字街那块跟我当家的也姓常，也是兽医庄的，他那个手艺挺好。您是不什么？你还往外支我吗？我腿都跑细了，今儿个给治也得治，不给治也得治。走，跟我出去。这哪是求医来了，这简直是抓犯人来了。老长头紧冲着张作霖挤过眼儿，那意思别得罪孩子，惹不起呀。张作霖多聪明，点点头，拎着灯到了外头了，让他们把牲口牵到院里头。张作霖就问：哪匹马有病？你瞎呀？看看，就这匹马。因为天黑不得眼目，张作霖提着马灯一照，有一匹大枣红马。这马还真好啊，可惜是有病的，嘴角吐白沫，鼻涕流了多长，摘摘晃晃。那些人牵的牵，架的架，扶着的扶着。唐二虎就问：你看看，这是我的坐骑，到底得什么病了？您别着急，我检查检查。张作霖呢，还真就认真了，检查了半天也没检查出有什么病来。哎呀，作霖心中暗想啊，书到用时方恨少啊，悔不该我把这手艺扔了，我跟我后老好好学学有多好啊，这有他在着不成问题。唐二虎在旁边瞪眼看着，有点不耐烦了。怎么看出病来没？看这意思，这牲口没病，没病怎么这模样？你不瞪眼唬人吗？您别着急，我再仔细检查检查啊。张作霖提着马灯照老半天，听听这摸摸那，最后他把牲口这下巴皱起来，仔细往鼻子眼里头看。后来他心里头明白了，这一定是有人呢跟这位过不去，调理他动了手脚了。这牲口没病，鼻子眼里头给塞上东西了。张作霖进屋，拿着一把大竹子镊子，捅进这牲口鼻子眼，这牲口不让捅啊，拄着个人掐不着，掐住了往外一拽，是烤糊了的红辣椒。你看张作霖呢，岁数不大，经验挺丰富。他听他后老说过，过去有人调理马贩子，就用这种缺德招，把这红辣椒烤糊了，飞到牲口鼻子眼里头，多壮的牲口也受不了，到时候水草不进，四肢瘫软，长了这命就交代了。所以张作霖呢，根据这个经验，这么一试验，还真是这么回事。然后把牲口拉到后院，好好溜了溜，又开始印了印。天四亮不亮的时候，牲口的病好了。其实没病，有人调理唐二虎。唐二虎一看，哎呀，行啊，小老弟儿，真是妙手神医耶！哈哈，行，你可帮了我的大忙了。说着话，在怀里一伸手，掏出一大块银子来，梆往桌上一摔。怎么样，够意思不？老长头过来了，把银子捧起来。好汉爷，我们应该给您办事儿，这钱我们可不敢收。怎么的，嫌少吗？不，没那意思。您是好汉豪杰，
您这钱来的也不易，再说我们也没给喂药，也没费多大的事，也不在乎这俩钱。好汉爷，您把钱收起来，给弟兄们花吧。张作霖也这么说。就这么一来呀，唐二虎这心一放个，哎呀，瞅这爷俩不错呀。妈的，我老头你姓什么？我姓常，叫常泽春，号叫雨农，这是我干儿子，叫张作霖，人们都管他叫张老嘎子啊，记住了。他回头跟那几个土匪说，听见没？替我记着点啊，回去见着大横把，就把这说一说。大横把谁？辽兴巨匪杜立三，手下柳子1000多人，官府瞪眼超不了，威震辽南无人不知啊。唐二虎就是他手下的人。那几个小匪徒也点了点头。哎呀，唐二虎一听，他不要钱这事不好办。我说这么办吧，钱我是不能往回收啊，给是给定了，往后我还要常来给牲口治病。我小老弟，咱交个朋友吧，怎么样？张作霖点点头，我自然就得高攀了。好，我姓唐，叫唐二虎，记得住不？哎，记住了，记住了。今后咱们常来常往，走了。说着话，飞身上马，一溜烟儿就离开高坎镇。老唐头一看他们真走了，回到屋里瘫软到炕上起不来了。张作霖也出了一身透汗了。干爹，您怎么吓成那模样啊？哎呀，这是不幸之中的万幸啊！孩子，这唐二虎可惹不起呀！这要给他伤口要治不好，咱爷俩甭想活命，那家是杀人不眨眼的魔王啊！高坎镇有奇巡，他全部放在眼里头。官军要听到他的名字是望风而逃，何况咱手无寸铁的老百姓。哦，这人这么能耐！哎，据我所知，你知唐二虎哪的人吗？热河的。他们家里他爹就是个马匪，他这几个弟兄也是胡子。他们在热河一带横行啊，专抢蒙古马帮。后来我听说他们捅了娄子了，把一个蒙古叫达尔汗王的马队给劫了。达尔汗王急了，吩咐一起严拿，最后也不知道谁给泄了密了。你蒙古马队去了，给贼窑包围了，就跑出一个唐二虎，他们一家人全叫人抓住，给送到刑场上，咔嚓咔嚓把铡刀都给铡了。这唐二虎自从到了咱们辽南，也拉起一帮来，听说在红罗堰一带，后来也不知道为什么又投靠了大横把杜立三，现在是杜立三手下的大红人啊，8大炮手头一个，经常在这一带溜达呀。我说老嘎子，往后见着他可千万多加小心了。哎，我知道。张作霖心里说话，哎呀，挺有意思的。这当胡子这玩意儿也不错呀，骑着马满天飞呀，谁也管不了他。大马金，大马银。将来要有机会呀，我也得干干这行。要不等张作霖以后也拉起柳子当胡子来了，这阵就有了基础了。闲言少叙，光阴似箭，日月如梭。张作霖长到17岁，身高1.57米，跟几年前大不相同了。17、18岁的人就成人了，可以后呢，张作霖也不长个了，就停在这儿了。小伙长得虽然不是俊美，但是也拿得出去，小眼睛不大，挺有神，
大辫梳的挺光亮，这是跟当初不一样，鸟枪换炮了。这寿衣庄子没少挣钱，从里往外，从头至脚也就穿上细布衣服，腰里揣着银子，出入饭馆也算人五人六的了。那么在此期间，张作霖也回家去过几趟，把积攒俩钱也送到母亲手里。他母亲王氏自然是高兴，望子成龙嘛，盼着他回家团聚。张作霖说：“娘啊，我也老大不小的了，在高坎混的不错，你说我回来干什么呢？你等着，我再多攒点钱，咱们家够过了，我一定回来。”他娘一听，他说的也在理儿，嘱咐儿子走正路，千万别学坏。张作霖点头，又回到高坎。说不学坏呀，不可能啊！在那个社会环境的熏陶下，很难做好人。就拿高坎镇来说，小戏园子、茶馆、挂摊、饭馆、当铺应有尽有。入夜之后，华灯初上，跟火龙相似。小小的一个地方，光窑子就有几十家。另外，东头西头一拉溜有10来个大宝局，每一天的宝局里都是高朋满座呀。这人吃饱了喝足了，不干别的，不是逛窑子就是耍钱。那么张作霖光神一个，手头也比较富裕了，他能闲得住吗？没事也到宝局溜达。你说一开始啊，是为了看看热闹，小的溜的玩玩过过瘾，日久天长，住了毒了，不玩啊不行，闹心啊那玩意儿。所以张作霖把积攒这钱揣到怀里，这两条腿不由自主的就进宝局。所以这宝局的人也认得他了，都管他叫老疙瘩。呀，老疙瘩来了，来玩去吧，这来。来。进赌场的人10个数，张作霖也不例外呀。好不容易攒的钱都送到这儿了。有时候张作霖恨自己，干脆别玩，赌场没有好下场啊。我爹不就这么回事吗？张哥的我还走他那条路吗？不玩。有一阵子他没玩，就积攒了100两银子。在那个年头，100两那是一笔巨款呐，就是给地主家扛活，365天，一年到头只能挣5两银子，赶一年大车只能挣7、8两银子，那10两银子就能买几个大牲口，100两银子那就能盖房子置地，正经像样了。张作霖一想啊，带着100两银子回家，我后老、我娘、我姐不定多高兴。我们家的房子太破了，回去就盖房子，然后再置他50亩好地，从今往后走正路了，让我娘过几天舒舒服服的日子。他把这行头也换了，把行程的日期也定了。老头呢，听说刚儿子要走，难舍难离，还请儿子吃了顿饭。张作霖要走的时候，得到街上转悠转悠，给娘捎点什么东西，给姐姐捎点什么。可这2条腿一拐弯，又进了宝局。这家宝局在高坎镇上是头一家，开宝局的东家是于六爷。要提起于六来，无人不知啊。干这行买卖不容易，4官2面，手眼通天呢，软的硬的都得会。官府来了能答对，土匪来了也能对付。不管你是什么人，到这儿你得规规矩矩的。这于六爷是大耍把人的，颇有声望。
因此他的买卖做得也红火，四乡八镇的、外府外县的，有很多大赌家都上这儿来。张作霖呢，也是这儿的常客。张作霖一想，我怀里有100两银子，今儿个我手气要好，我再赢他几十两，甚至100两，不就更好了？我今天心情挺好，碰碰运气。迈步，他进了鱼溜的宝局了，人们都认识他呀。其中有个叫马大牙的，这小子是个皮子，成年长在这儿，一看是张作霖，哎呀，兄弟，来，吃来，怎么？我推一锅捧捧场吧。好嘞。张作霖一看这些人都熟人，拉把椅子坐下了，这帮人赶紧围拢过来了。马大牙坐庄，把天九牌洗完了，啪啪啪码好了，骰子在手心里攥着。坐好啊！偏门就是张作霖，他问：“我说老弟，今儿个玩多大的注啊？”张作霖一笑：“这可不好说，就看我的手气如何了。”兄弟，今儿哥哥奉陪，多大的注我奉陪到底。来，各位呀！张作霖一狠心，掏出10两银子，10两银子也是钱呢，白花花的马皮银。10两，他押上了，啪啪啪，别人也押上了。这帮混子一瞅，呀呵，这老疙瘩今天是真肥呀！这是试探着就押了白银10两。有意思，好好看这场赌吧。啪，骰子打完了，6过1，7对门，8到底。啪啪啪，每人一朝牌，张作霖把4张牌拿过来，翻过来一看，傻眼了。闹了半天，金瓶、大五、虎头一个地牌，怎么配怎么是1、2开不走。那一俩呢，张作霖就知道这10两银子交代了。果不其然，头一把输了。不过张作霖呢也常输起来，这也算不得了什么，多少有点发火，掏出20两来，8押上了。2把牌这一翻，张作霖一瞅，更傻眼了，第10俩，耶！心说他妈我这手气怎么这么背？20两银子让人家搂了。张作霖这一着急，把腰里那70两全拿出来，心说我也不给我妈送的，这回就看看我这手气如何。啪，全拍这儿了。张作霖心说就看你一回了，这下我赢了就有富裕，这趟没白来。骰子打过之后，啪啪啪，每个人一抄牌，张作霖把4张牌拿过来，啪啪啪啪一看，眼直毛都乐开花。这个牌这个姓啊，闹了半天对大人天九王。张作霖把4张牌往桌上一放，往椅子上一靠，怎么说怎么有理，赔钱吧。可这时候呢，庄家还没亮牌呢。等庄家配好了牌，啪，翻过个的一亮牌，张作霖揉揉眼睛一看，当时傻了，做梦他也没想到，庄家牌起电炮，这玩意儿叫炸子儿啊！前面是对地，后边是皇上，头压头，尾压尾，赢个老满呐！张作霖顿时这汗就下来了。马大牙欠身，把那70两银子拿起来揣在怀内。嘿嘿，老弟还有钱没？往外掏。方才我说了，我奉陪到底呀。张作霖心说，我的钱呢？我攒了好几年呢，
那是我回家盖房子置地的钱。我就这么败了。不对，今儿个这牌是不是有鬼呀？马大牙可不是个好东西，听说他耍过新钱儿。好家伙，你要糊弄我，今儿个有你的好看，张嘴才要血染宝。